《Alec》是一部关于澳门的电影，讲述澳门人在澳门的童年生活。呢日电影喺澳门举行祭招同首映，导演率领一众戏中演员出席，有徐若瑄、苏有朋、小演员苏家航等等。 菲菲人仲积极演绎电影主题曲。菲菲人喺戏中饰演小星海嘅妈妈，系澳门疍家妇人。为咗将角色演得神似，佢都落咗唔少苦功噶。 那时候导演说要划船呢、啊，我心里面想的，你知道，看我们现代人心里面想的就是一个小船，然后我们在公园里面划的那个，结果来是来好大一艘的时候，哇，我真的吓到，我觉得以前的女人真的太伟大了，嗯，然后挑担子啊，挑花挑豆腐，啊、他拿多重我就拿多重，那常常拿完手这边就是。 脖子会肩膀会受伤，那小儿子也很sweet，他会跑来跟我帮我按摩。无论戏里戏外 ，Fifi 人同小星海嘅感情都非常之好。不过 Fifi 人就冇因为咁而激发佢做妈妈嘅冲动。佢话目前都系以工作为先。Fifi 人真系冇讲大话噶，因为佢年嚟紧嘅圣诞节都打算喺拍戏中度过。我的下一个电影快要开拍了，在等导演通知。 嗯，是台湾的魏德胜导演的一个新电影，然后再讲原住民的。我现在在准备这个角色，因为这角色，跟星海的母亲是不一样的困难度。他，没有一句中文对白，就是塞德克语跟日文。那我没有尝试过这样的角色。而有朋呢次喺戏中就饰演小星海喺音乐上嘅启蒙老师。 虽然友朋今次只系特别演出，不过佢一啲都唔马虎噶。我演的肖友梅是一个爱国音乐家，那我之前有做一些功课，其实现在能够找到他的资料不是太多。那他最出名的一首歌叫做《问》，就是电影里面出现的那一首。那个年代，我觉得音乐很有它的特色，尤其在这个怎么讲呢？亡国这种国仇家恨的那种气氛之下，那些音乐其实都很有感染力。那听了以后，其实。 很快就会入戏。呢部系菲菲人同友朋相识19年以来首度合作嘅电影，不过佢哋嘅对手戏就只得一场咋。那我觉得那个戏也很好看，因为镜头没有动，再来就是在演员的戏身上，所以你一定要走心去演。然后那个我觉得演得很过瘾，精华。我觉得他整个都成熟了，而且就是现在的演技很沉稳。 不过很可惜，这个戏里面只有一场戏。最近有子内地电视台有意邀请小虎队喺春节晚会上表演，有朋友就表示都好想同吴奇隆、陈志朋两位旧拍档再度同台演出。他们两个都在拍戏，其实现在最轻松的是我，<笑>他们两个都在剧组，所以最没有档期的是他们。我是希望等到他们就是戏都杀青了以后，大家可以在一起商量，好好聊一聊这个事情，因为我觉得小虎队是很多人的梦想。 就曾经的成长的伙伴，那我觉得如果要做的话，应该要把它做好，不要让大家失望。